魔钻又出新的中控拓展配件了啊！这是一个小配件，魔钻的。今天伊宁刚刚下完小雨，我们来拆快递。哇，满满的啊！这是一个冰箱，我的冰箱不是坏了吗？我买了个新的冰箱，好的东西。哇，这个通扣板啊，上面的铆钉啦都是加强加厚的。像单人单车出来越野穿越啊，装备肯定是不能少。我原车上面呢是有2个通扣板的，然后再把这2个加上。这2张是新的，这2张是以前旧的，现在要全部给它装在这个备胎上面。有的人担心我这样固定拖控板不结实啊，但是根据我的实际使用情况来看的话，包括什么沙漠、越野路、戈壁滩啊，从来没有掉过，非常结实。因为我用的是这种吉隆扎带，这个可以拉得特别紧啊，所以说简单粗暴。你们觉得这样装好看不？冰箱。新买的冰箱和我以前用的这个冰箱啊是同个品牌、同个尺寸、同个型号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当时做这个冰箱托盘的时候，就是按照这个冰箱尺寸去做的，所以说换冰箱只能换同个型号、同个尺寸的啊。这个冰箱3年前我开锐志第1次长途自驾游去漠河的时候买的，整整3年了。这3年基本一直在车上，各种颠簸啊什么的。现在不智能了，咱换掉这个冰箱。这个冰箱好像才800块钱，700-800块钱左右啊，性价比是非常高。如果说不越野不颠簸的话，这个冰箱的寿命会更长一点。哎呀，这新款的新冰箱就是不一样啊，嘎嘎新啊！这个是从浙江宁波寄过来的。它是可以12伏充电，也可以220伏充电。这个是220的电源。兄弟们，完美啊，严丝合缝啊！现在要把东西移出来。这个冰箱呢，它里面是有2个隔层的，把这个去掉就可以变成一个大的隔层。这个容积呢是30升，这个呢是冷藏，这边是冷冻啊。这边的最低温度呢是可以到达-20度左右啊，可以说把那个冰冻食物和冰冻水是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的。这个冰箱非常好用啊，然后把这个电源线拿出来。哎，漂亮！然后给它直接推进去，卡住，严丝合缝啊！这个是电源，插上，哎，通电，开机，给它设置一下温度，-25度啊，最高是-25度，给它调到现在这边天气冷，调到-2度吧，2度就可以了。OK。让它先工作一会儿，看看工作好不好使啊！兄弟们，这个旧的冰箱只能扔掉了。现在我们看看这个魔钻的这个新品拓展这个装备是啥呢？看看啊，就喜欢这种拆新装备的感觉啊！有没有知道这是啥？铁的哦，这个质感很好。看啊，3、2、1，嘿，杯架，然后单独搞了一个加长杆，这是花生夹。我们现在把这个一套给它装上，
我看看这怎么装，我这中控的东西太多了，兄弟们。首先呢，我的中控这边是手机支架360X4的机位，然后这个呢是大疆 X5的机位，这边呢是主要是拍主架的一个Go3机位，然后是车台、手台、奥维的平板啊这一套。现在呢，我想把这个不知道往哪装，这个应该装这儿，装在这里差不多。哎，装着问题不大，我们研究研究啊，看看怎么搞。因为杯架和延长杆不是配套的，只能自己慢慢的比划，找到合适的位置。如果你们的500想装杯架的话，可以参考我的这个方案。这里大家肯定想问，我的中控台装了这么多东西，这一套支架能否支撑得住？你们点进我的主页搜索魔钻支架的作品，可以看看我当时安装的视频，你就知道了。目前我车上安装的这一套魔钻中控支架呢是第2代，第1代呢是直接卡在这个中控屏上，在越野颠簸的时候，中控屏晃动的非常厉害。第2代的支架重新设计，固定方式呢是安装在整个仪表台上，也就是说第2代的承重力要远远大于第1代，就完美的解决了晃动的这个问题。从我安装这个杯架到发这个作品为止，中途我已经跑了2万多公里，在大海盗无人区各种飞车颠簸，在新疆木道和阿坝州的各种穿越路况体验下来，魔钻2代的坦克500中控支架稳如老狗，终于研究好了。这边拓展下来一个支架，刚好能借着这个中控的这个屏的这个平台，刚好能借力啊。就算你放一杯比较大杯或者比较重的水，它这里是受力的啊，整个杯架呢是不会晃悠的。这个有点小，哎，这个收起来也好看，跟出风口似的。这边呢就是手机，哎，太帅了啊！我这也算是魔钻的忠实粉丝了。魔钻的东西啊，价格确实有那么稍微一点高，但是啊，使用起来是非常舒服的啊，整体的美观性、协调性啊。当然我的这个装的有点多啊，像你们正常不需要装这么多的话，就完全没有必要装这么多啊。你们正常的话就是手机，然后中间放个运动相机，然后这边放个手台、车台就可以了。像我的话，这装备党啊，嘎嘎的，哎呀，大满配啊！魔钻的真实粉啊，魔钻，赶紧给我投抖加吧啊！哎呀，我粗略算了一下，就是我的中控的这一堆支架，加上面的3个相机，得1万多块钱了。回首的时候，爱情终究是一场空。